天一百种生活方式。今天挑战在垃圾桶里待24个小时。扎飞镖拿物资，2个小时给你扎一次。现在是16:10，挑战开始。这里面的空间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小，腿也伸不开，胳膊也放不开。感觉怎么样啊？我感觉我坚持不了24个小时了。来扎第一次飞镖吧。枕头枕头，我要枕头。30根竹子。来，取开，让一让，让一让。这下连坐都没地方坐了。时间到了。快把这些竹子都拿出去，我脚都麻了。给我飞镖，我就不信这次还扎不到好的。盖上盖子，2个小时，你也太背了吧。哎，别呀。这夜太黑了嘛。喏，给你。哼哼，不算太差，至少有光了。接下来就是漫长的2个小时。我才待了半个小时，就感觉这里面又闷又热。兄弟们点个小心心求安慰啊。现在是晚上9点，给你们看一下积攒了2个小时的热气。时间到了，出来吧。咦，你放屁了，这么臭。滚吧，我快闷死了。炸掉什么我已经不抱任何希望了。何以和孩子交换2个小时。不是，怎么还有我的事儿啊？总算可以去床上躺会儿了，拜拜了您嘞。这挑战也太难了，我才站了一会儿腿就麻了。2小时到了，出来吧。哎，总算可以出来了。话说你下次能不能挑战在狗笼子里待24小时？那你也太狠了吧。如果这期视频小星星能破20万，我就挑战在狗笼子里面生活24个小时。这次让我拿点好东西吧。耶，被子和枕头。哎，果然舒服多了。醒醒，扎飞镖了。我都睡着了。有没有搞错？户外待2个小时，现在可是1点多。哎呀，别废话。来真的。半夜的村子静悄悄的，好吓人啊。你干嘛啊泽？哎，自己待着吧。哎，别走啊。时间到了，总算回来了。啊，扎吗？那我把明早之前的全扎了，好安心睡觉。怎么全是惩罚啊。现在是早上11点多，距离挑战结束还有6个小时。你们都不知道昨天晚上我是怎么过的，又冷又饿，脖子还酸得很，而且还憋了一宿的尿。滚吧，你睡得好吗？快快，我要扎飞镖，我这次必须要扎个厕所，我都快憋死了。最香的饭，可是我想要上厕所怎么办？我大发慈悲送你个痰盂。这要不要嘛？不要我拿走了。要。最香的饭给你。好香啊。兄弟们，快15:10了，距离挑战结束还有2个小时。最后一次，看你炸个啥。玩手机2个小时，哦耶。让我们愉快地度过最后2个小时吧。谁呢？24小时挑战成功，总算出来了，我这把老骨头都快散掉了。兄弟们，你们下期想看我做什么24小时挑战，记得评论区留言哦。